你知道哪些猫咪的反射弧长到能绕地球3圈吗？快来看看这些笨蛋猫。有些猫咪的智商真是让人哭笑不得，比如布偶猫，走路都得小心翼翼，生怕吓到它，但有时候又会对着墙角发呆半天。接下来是加菲猫，除了吃就是睡，连逗猫棒都抓不住，还常常在你的床上尿尿，真是让人无语。波斯猫则是出了名的颜值高，但智商感人，连猫砂盆都不会用。最后是异国短毛猫，和加菲猫一样懒，反应还特别慢，容易受惊。不过每只猫咪都有自己独特的魅力，养宠物重要的是陪伴和爱，不管猫咪智商如何，都是可爱的喵星人，给我们带来各种快乐。